男人想不开了，他抓起一把安眠药塞进嘴里，随后从50米高楼跳了下去。男人一声不响地砸向地面，紧接着一辆面包车恰巧驶过，周围的路人吓坏了，纷纷上前查看。可这时男人却突然睁开了眼，像个没事人一样坐了起来。路人以为活见了鬼，吓得四散而逃。可男人依旧觉得不刺激，这次他选择来玩大摆锤，别人被吓得哇哇大叫，可他却一脸淡定。让我带你们感受一下什么是真正的刺激。男人还是没有死成，这一反常的现象很快引起了动物管理局的注意。经过审讯，他们发现男人是一只水熊虫精，生命力极其顽强，甚至超过了王八。熬了500多年，还得再熬500多年。那明朝那个时候就在了。大明正德，吴承恩写《西游记》之前，我跟他聊过3关。哎，那你那时候没留下些碗呐、瓷器什么的？参加2战的时候都弄多了。你还参加过2战呢？男人1年自杀80多次均未成功，被抓到动管局依旧摆烂。探长看不下去了，直接拿来锯子想要把男人锯了，可男人却丝毫不怕。这下谁也拿他没办法，只能任由他在局里自生自灭。可这天男人竟然在局里吸起了煤气，一罐不够吸，于是又吸了6、7罐，没见效果，男人掏出了打火机。要不试试这个？你给我放下！这样倒好，自己没死成，还差点让全局的人遭殃。探长希望局长出面解决这个麻烦，可局长却劝众人说退一步海阔天空。哎，说完局长把众人轰了出去，自己则打起了游戏。不好意思啊，整个掉下。垃圾队，团，谁他妈把电给我断了？这样局长也坐不住了，他带着众人来到了供电室检查，却发现水熊虫玩起了电疗。局长当即召开大会，向大家征集解决办法。这时小探员提议可以从水熊虫的情感方面下手，但水熊虫已经谈了10几场恋爱，一想到每次都无法与相爱的人白头偕老，水熊虫就十分抗拒。然而这天小探员竟然主动让水熊虫精跳楼，水熊虫精没有犹豫，直接从80米高楼跳了下去。可就在这时，一个妹子突然出现。大姐，闪开！原来这个妹子也是个水熊虫精，多年来寻死均未成功。小探员为了撮合俩人，特意从隔壁城市找来的。经过这次意外的邂逅，男人也终于找到了继续活下去的理由。